开始了，两秒，好。他那边要先按好。好。我这里看不到，你的手机要按那个色彩的关键。然后你接到那个，如果不行，跟我讲一下，我叫大哥去帮我。这是 Toyota Corolla Cross， 啊，一般车友的话都是叫取英文字的第一个字，啊，所以大家都简称叫做 CC 啦。Corolla Cross。好，那Corolla Cross 的车友们哈，大家早安。哇，这个礼拜好像最近这一两个礼拜装了不少台 CC 吧，我也忘记上次是不是有在社团里面做直播啊。那经理哈，戴着口罩，我也不晓得收音正不正常，所以我会把解说的一个速度哈，把它放慢。那今天这台车主的需求比较特别了，因为车主的需求是说他本来的一个车高有问题啊。不行，好，好。那如果不行，我们就转摄影就好了。好。没有，因为他刚刚在跟我通话中，他怕现在通话中没声音。哦，好。还是说我们用摄影的，然后再转播上去也可以。OK。可以了。好，那这个是。Corolla Cross， 那车主的需求啊比较特别，它因为是立体式的停车场，它的最上方哦镜头拍不到的地方有一个鲨鱼鳍的天线，那鲨鱼鳍的天线呢会跟立体停车场的那个车顶哈会顶到，所以车主的话希望啊大概降低个5公分，但车主也有另外一个诉求，就是说家人哈坐这台车的后座啊很容易会晕车。那这一台车其实啊，底盘已经改成是 TNGA 的系统了，在操控性上，的确有比以前的 Toyota 的车系精进了一点点，可是它整体的一个操控感觉还是偏向舒适哈。譬如说，这个后方啊是拖曳臂的系统，好，那一般啦，如果是像这样的小车，欧系车的话，它的阻尼啊不太会做得这么软，它的阻尼啊非常非常的舒适，非常非常的软。那这样的话。到底是好还是不好？如果啊，开车的车主只是想要市区代步而已，那这样的阻尼呢是绝对没有问题。可是，如果有可能开个山路，或者是开高速公路的速度啊，稍微会比较快的话，那可能在变换车道的时候，万一啊有遇到临时状况啊，要做一个闪避的时候，可能就比较容易会有危险。那改了避震器之后啊，并不是说就不会有危险。只是它的操控的极限点呢会比较高，我们常常在看国外的车子做一些迷路测试哈，在闪避的时候，闪避那个三角锥的时候，有的车可能它的极限到72就失控了，有的车有办法到80之类的，那改了避震器之后，相对这样的极限就会提高一点点，并不是改了避震器之后就不会失控哦，就并不是哈。好，那我们来看一下它的原厂的避震器。这个原厂变线后方的阻尼真的很舒适很软哦。那这个是后方的弹簧，它的整体上的设计，它的磅数啊其实低，其实是舒适，可是它弹簧的预载值很高了，所以后方的话 KT 的配置啊大概配置4公斤。那这台车的弹簧配置啊有一个重点而已，后面的阻尼应该大家都还好，没有特别的难度，但在安装上有一个特别要注意的，就是不要啊。把后方的弹簧预压缩过多。第二点就是后方像这台车的话，如果是配置直卷式的小内径的弹簧，那糟糕了，这台车肯定是不好做。所以我们 KT 的设计，不论是前面的弹簧后面的弹簧都是做这样的设定。
那这样的灯笼状的弹簧设定有一个最大的好处，就是我们在压缩回弹的时候遇到路面状况不好的时候，它回弹的时候它的一部分的力道啊会往两旁来释放，所以自然而然它的乘坐的感觉就会保有原来底盘的一个舒适度，所以这个是后弹簧的设计呢，是一个很大的重点。那前面的话就还好，前面的话它 TNGA 的系列一律都是麦花臣，所以这个有一个上座，这个上座下方有一个轴承。来，我们来看到它的其实这个车的话其实有的啊并没有方向性，可是有些车款的话其实它是有方向性的，譬如说它这里有一个记号的定点，好，它里面的话有一个轴承。那像是 Camry 的车系啊，它连轴心它都有做一个缺角，都有方向性的。所以如果在选择类似的避震器的时候，要沿用原厂上座的话，也不是不行。但是上座的话，万一有问题的话，那装到改装避震器上，是不是就没有办法了解到底是原来上座的问题，还是改装避震器的问题？啊，也有另外一个状况就是。在沿用的时候有很多的步骤，有很多的角度是有方向性的。那如果啦，万一技师对这些的改装品比较没有那么纯熟的时候，就有可能会组装上的失误，那一装上车就有可能会有异音，甚至是造成零件寿命的缩短都有可能。所以比较建议的方式还是选择有附上座的一个版本。那有附上座的话，技师也不需要再压缩弹簧把这个上座拆下来沿用到原厂原来的改装避震器，所以在拆装上的话也会比较简单一点，也比较不会有安装上的失误。好，那这台车大家注意看一下，这里有一个ABS 感应线的固定扣，这个是油管固定架，这些所有的位置还有离载串的位置呢 KT 都是做这台车所专用的规格，等一下镜头带到的时候再跟各位来做介绍。好，那这台车有一个地方是比较特别的，是 KT 的设计。第一个上座的部分呢，因为它有一个特殊的斜度，它的避震器跟上座的话是有一个特殊斜度，所以上座的话会建议啦，沿用原厂的会比较好，所以 KT 的话就沿用原厂。那这一条弹簧就是 KT 的设定，它是一个大旋径的弹簧，它一个大旋径的弹簧啊，这里有一个调整机构，有一个 High Low Key 的座，这个机构啊就是在调整车高所使用的，我们把它拉长，它的车高就变高了，把它缩短，车高就会变低。那在桶身的下方有一个机构，这个机构啊，车主可以手勾到后方来调整阻尼值。那后方的话，安装的重点啊，这条弹簧长度预载的话，大概只要预载5mm就好了。如果预载过多，遇到路面不平整的时候的回馈感就会变得很直接，就会不太好做。这一点的话要特别注意一下。好，这个是后面的部分。那我们换来介绍前方了。好热，好，这个是前方的一个离载串固定点，这些所有的一个零配件的位置啊，都是跟原厂一样的，不需要再改短的离载串，改可调式的离载串，改强化的不用，直接用原厂的离载串就可以了。那这里的话有一些油管固定架，ABS 感应线的固定位置啊，所有的零件啊都是这一台车所专用的规格。这条弹簧就比较特别的，这条弹簧。它弹簧跟弹簧之间的线距拉得比较开，所以舒适度的话就会比较好。那上座的话是在它需要拆把前面的一个饰板把它拆掉，才办法拆得到避震器的这三颗螺丝，在这地方。那这个引擎的话有1.8升，然后也有油电款的，这一台油电款的据说每公里的油耗有办法突破20公里，很夸张，非常的省油。好，那 KT 的用料哈，也这个因为是在那个club 里面嘛，所以也许有可能车主啊、车友们，CC 的车友们对KT 的品牌比较不了解，KT 的用料非常的好，像这一台车是日系车款，有的人会推崇日本 TIN 的品牌，那天有一台 Civic 九代哈，它所拆下来也是 TIN 哈，那 TIN 的话它品质真的还不错哦 ，TIN 所使用的油封哈，这个跟避震器的寿命呢，最相关性最高的油封 ，KT 的话跟 TIN 的话都是使用日本最大的品牌 NOK 的油封，而且 KT 的这些桶身这些所有的零件呢，都是可以拆修的哦。
至于里面所填充的阻尼有，有的话它是代表一个液体的一个力道传达，它的阻尼有就很像是我们人体里面的血液一样，非常的重要。KT 所使用的阻尼油啊，是使用意大利一整桶，大概这么大桶哦，200L一个进口的一个油品，虽然单价很高，可是它油的稳定度呢相当的不错。那这些用那么好的量，其实啊有可能哈，过了大概3年5年之后，有可能桶身有漏油了，然后阻尼油有衰退了，这些啊 KT 都有办法做日后售后的拆修的服务。那如果啦车友们有想要试乘的话，KT 在从北到南也分别都有经销商，有店家，都可以提供实车啊，给各位来试乘看看。因为避震器的选择，很多的 CC 车友，对这些改装品的一个熟悉度的话，可能没有那么高哈。那其实啊，可以借由实车试乘的一个感觉啊，来挑选避震器。因为如果在板上询问车友的话，可能每个人想要的感觉会不太一样。那有的车友比较热血，他推崇的品牌是比较偏向竞技的，但一般像今天的车主，他只是想要把车高降低，能够顺利下到自己家里面的立体停车场哦。也许那第二个条件就是不要后座那么的晃哦。那基本上如果选择的是比较竞技的品牌，可能啊就比较不适合今天的车主。所以避震器有很多不同的设定，经理会比较推崇大家实车的试乘，来挑选避震器会比较客观一点点哈。那如果啦，经理刚刚有介绍不周的地方，可以私讯一下我们小编哈，或者是想要试乘，或者是有任何问题，都可以私讯我们小编。OK， 以上是今天直播分享，谢谢大家，拜拜。